宇是2021年飞龙荣耀杯10800羽四关综合总亚军，歌主庄家策，环号荣耀杯27651，雨点词歌哭黄眼离行，肌肉饱满非常好，翅膀有力量，腰部下压，上手轻，歌词长得非常秀气，歌龄不大，决赛燕歌第二根大条刚刚长出来，首关6057羽，503名，分速771.46米，第二关3655羽，165名，分速1277.4米，第三关3175羽，405名，分速1346.51米，第四关2641羽，17名，分速813.47米，以总分速4208.86米夺得四关综合亚军。据会长介绍，歌主可算是黑马，平时工作比较忙，很少有时间训歌养歌，这与鸽子实打实靠着自身素质在飞，又快又稳。